那么这台电视机呢，我们就已经把它全部拆解完了，进行清理。你看这板清理完是不是就干净了很多？是不是？那我们这个显像管呢，我们也要对它进行清理。清理的时候，我们要千万注意什么？它的外实膜层不要把它清理掉了，因为我们这个显像管的高压供电是不接近1万伏，那么这么大的电容很难做到。这呢，人们就在什么，在显像管上做出来一个电容，因为它这个航频它的比较高，是不是？那么这个电容不需要太大，它就能起到很好的滤波效果。那么也就是说，由显像管内实膜层与外实膜层组成了一个滤波电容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它的外实膜层是通过一个钢网，是吧？通过接地线接地来连接到主板上完成回路。那么它的高压部分叫内实膜层，也就是通过什么？通过我们的高压包经过高压归堆整流以后，给它的阳极供电，这阳极高压嘴是吧？供电连到内部的阳极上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屏幕上，屏幕就是阳极，再加到是吧内实膜层的一个电极上，对高压进行滤波。那么首先电视机的发展可以追溯到什么？追溯到几千年。那么我们在很多的古典名著当中可以发现，是吧？有千里眼呐、顺风耳啊，但是呢，那个时候人类的知识产权保护意识没有，所以没有申请专利，是不是？如果现在你有这种想法，就可以申请专利，那么专利权就是你的，但是我们没有申请啊。这也显示出来了，我们的科技也是博大精深的，这点小玩意儿根本就没看上眼儿，是不是？申请什么专利？是不是这玩意儿都是不需要的玩意儿？但真正意义上的电视机，第一台电视机，它是在1924年被英国一个叫贝尔德的，他制造出来了。制造出来以后，等到了1958年，天津无线电厂几个20岁的毛头小子一看，哎呦，你做了个电视，是我们老祖宗研究的东西，你给做出来了，我们也得做一个。怎么做？没有东西，没事上库里面找，库里面那些没用的东西，那叫破零件，来拿出来，咱们传吧。哎，这一传吧，咱们国家第一台电视机也就出来了。那么呢，当时给它命的名是北京牌的，型号呢是820型，这是咱们国家最早的第一台电视机，诞生在天津无线电厂，它的名字就是北京牌。所以呢，那么既然人家把电视机研究出来了，那维修呢就是我们的事儿了，是不是？人都能研究出来，咱就修不了吗？能修啊，能修。那咱们首先呢要对什么？对这个高频头进行清理。这个咱现在不是还没维修呢啊，咱只是说对它进行一个打理。那我们首先用到什么？酒精、棉签、凡士林。那么首先高频头我们要把它拆开。首先我们看到什么？转轴这有个黄，是吧？我们用儒释道给它插进去，我拿这边来插吧。插进去，把它敲掉，放一边放着，别丢了啊！我们还要用。回头我们把这个微调旋钮给它拿下来，往外推一下，那么它就拿掉了。
拿掉以后，我们要对它进行清理。这有个弹簧，我们能看到吧？这个弹簧别弄丢了，我们拿住，是吧？把这个微调这个转轮把它拿下来，把弹簧取下来，别弄丢了啊，还得用，没有它的话，那回位就不好用了。那么拿掉它以后，我们看到有什么？在挡这个主轴，它有一根什么钢丝，我们用手往前推，能不能看着？这不有个虎口吗？推到这儿以后，往外扳，哎，它就下来了。我们放这儿也是，别弄丢了。那么在这面，我们能看到还有一个，哎，也是拿掉了。你看我拿多溜达，是不是？那么这两个钢丝拿掉以后，我们往回退。哎呀，这怎么这么紧呢？哎，好了。那么这个鼓我们就拿出来了。那么我们调频道，调的是什么？那我们看到鼓上有很多的线圈，是吧？我们调的是电感。那么在这里面，我们发现有一根上面没有什么，没有这个可调的磁芯啊，不是磁芯，是铜芯。那我们可以把它拧下来啊，拧下来大家看一下。它是由铜材料做成的一个螺丝状的一个铜棍，是不是？上面有齿轮。那么这个小齿呢，也就是调什么？调整电感量的。那我们在这个低频电路当中，我们用的是什么呢？用的是磁芯。那么这个磁芯，我们在向里面旋转的时候，越靠近线圈，那么这个线圈的电感量就越大。那铜芯呢，它恰恰相反，因为什么？它不导磁，它可以屏蔽磁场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越往里旋，它的电感量就越小；越往外旋，它的电感量就越大，是吧？那么同样起到了电感量的一个调整。那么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是吧？它是接在什么上？接在本级震荡上，是吧？是本级震荡线圈。那么也就是我们调整这个震荡线圈的电感量，就能改变那么本级震荡的频率，起到一个微调的作用，是吧？当我们收那个电台的时候，哎，有的时候图像不太清楚，调微调，哎，一调，哎，好了，调到某一个点好了，那什么？那就说明我们电台接收的信号与我们本级震荡的信号产生这个差频，它是 37.5 或者是38。我们早期用的是什么？是 37.5， 也就是说本级震荡与外来信号差频是 37.5 兆赫，而形成一个全电式信号的一个中频信号。那么后期改了，改成38兆赫了。那么半音中频呢？第一半音中频，它的中频是 30.5 兆赫。那么后期改成 31.5 兆赫，这个我们就不去深究了，因为什么？我们只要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就是早期的中频与我们后期的中频是不一样的。
那么现在咱们就对它清理，我们要清理什么？清理每一个触点，因为触点都氧化了这么多年了，即便它没问题，我们也要清理，把上面的灰呀给它擦掉，灰尘是不是？每一个都要擦。虽然看着不脏，但是擦下来以后，你看它也很脏，是不是？这个别怕麻烦，是不是？那个慢工出细活嘛。那你要是性子急，那么做事情做不好。所以呢，咱不怕慢，一下是一下，是不是？你到后耳了，你装完了以后，你就不用再怀疑，哎呀，我是不是哪个地方没做到位呀？是不是？他就免去了后顾之忧。如果假如说你这一步你没做到位，那么它产生了故障现象，那么就会给你造成很多的麻烦。因为什么？哎呀，这个我已经弄过了，以后，它为什么还有这种故障呢？是不是？你就什么？你就可能是产生了更多的猜测，从而使问题变得更复杂。你看看擦过的与没擦过的有什么区别？能看出来吧？是不是？擦过的很亮，没擦过的呢发乌，因为这么多年它在空气当中，它被氧化了，它形成氧化膜。那么这种氧化膜呢，它就会导致什么？那我们这个动片与定片之间接触不良，那么你无论是本级震荡接触不良，还是中频放大器这个接触不良，或者是高放这谐振回路它接触不良，都会对这个电视信号产生影响。那么我们认真的清理啊，别怕麻烦。我们先用一根棉签把它大致的清理一下，看看已经很黑了。你看看这擦过的和没擦过的，就明显就有个比较，是不是有个对比？这多少年不修了，这很多东西都忘了。这个玩意儿以前就是在80年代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修的比较多，那各个点的频率啊、波形啊，那都是熟记于心。现在呢，这么多年了，再加上岁数大了，这记忆力也差了。有那么句话叫什么？拳不离手，曲不离口。这时间长了不弄，它就有生疏，这个很正常，是不是？特别是人岁数大以后，有点老年痴呆，就更想不那么完整了、完全了，也是更记不住那么多那个具体的数据啊、数值啊。那么我们这个高频头呢，它又分了3个频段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的1频道到3频道是到6频道啊，是一个频段呢，是到3频道我就忘了啊。完了，3到6可能是一个频段，那么6到12是一个频段，那么 UHF 又是一个频段，哎，3个频段。
就是1到6频道是一个频段，好像是，但是我记不住，大家可以到网上找，资料上都有，是不是？以前我记得清楚，现在不行了，完犊子了。这就是当时秦始皇为什么人到60岁就要活埋啊，就这个道理，你没有用了，是不是？那活着就干浪费粮食。但现在好了，是不是？活的岁数大了，国家还有奖励呢。我要是能活到100岁或者200岁，那么还能上吉尼斯世界纪录。要活到200岁的话，你现在多好！我们生活在一个很好的年代。好了，那么这一圈就唱完了。那我们看到，我们在这个段的时候，它少了什么？少了本级震荡线圈，没有，是吧？但它多出来一级线圈。那么这级线圈什么？它是个选频回路，也就是37.5或者是38一个选频回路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好像是电源供电。那么也就是说什么？当我们调整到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那么 VH 频段的就已经接触完了。那当我们打到这个空的上，你就13频道这个位置，也就是说 U 段的位置，那么它呢，高频头就不产生这个本级震荡了，它就变成了什么？变成了一个中频放大器。那么原有的中频放大都正常，后面就是给 U 头供电。你说我们这个 UHF 是吧？那我们在这可以看到一根电源线，那么这根电源线就是打到这个 U 段的时候，这条电源线给 U 头供电。那么 U 头工作，它把 UHF 频段的信号变成38兆或者是37.5兆的一个中频信号，完了通过高频头的选频回路回来以后，那么高频头就变成了一个什么？变成了一个中频放大器。它就是 UHF 多了一级中频放大。好了，那么第一遍呢我们就插完了，插完以后我们再来插一遍。插的目的是什么？就是让它接触良好嘛，是不是？就是把氧化层和灰尘给它擦掉嘛。什么时候我们擦的好了，这里没有灰了就行了。你看看人，你要是没事多看看书哈，多掌握点技术，是不是挺好？到时候你张口就来，哪怕是胡说八道呢，你有个根据啊，有个依据啊，是不是？你这个胡说八道是怎么来的啊？我以前在书上看着的，看完以后，那你怎么说的驴唇不对马嘴呢？因为我看过以后我忘了呀，只是记得囫囵半片的。那么有时候呢，他就驴唇对不上马嘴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就是还是学的不扎实。如果学的扎实呢，那么他就会顺理成章了，就不会是哎呀不会干啥，就不会修了呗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有很多东西都是要什么？要理论结合实际。理论基础再强，如果你不动手实践，它不行，是不是？你比如说中医吧，那中医它没什么理论，它就是口头相授，是不是？师傅教你了这个病用什么药，是吧？为什么用这个药，那都是口头相授的。但是你不去用它，哎呀，这玩意用多大量啊？那经验就不足。为什么中医越老越值钱？就在这儿，
因为我根据你的病情，根据你的病症，那么我就应该用多大的药量，他心里面就有数了。我应该把这个药给它换成哪一味，给它调一调哈。那么我们搞维修也是一样，那我们在维修途中也会遇到很多的类似的情况。你比如说我们的那个有些元器件坏了，我们手里面没有，这时候怎么办？我们就可以把什么？把它的消噪电路，那因为它的消噪电路，我记得用的那个管子也是3AK 啊，是3什么3AK 吧？开关管用的是开关管，是不是啊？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挪到什么？挪到 AGC 上。你们 AGC 用的也是这个管子。那么呢，这样呢，原有的功能就不会改变。但是我忘了是用在什么管子上，我就忘了。当时我这种事我没少干，因为当时买一支晶体管，它很贵，一个是很贵，一个是关键手里面没有。那么在应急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不必要的元件，就是给它换到主要电路当中去。那么原有的功能不会改变，只是有些性能会稍微能差一点，差一点呢也差不了多少。好了，再换一根。这根我们简单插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是不是很亮了？亮了以后，我们放一边，放一边干什么？让它水分干呗。虽然酒精它那个含水量低，那也不行啊。那我们来看它的定片，定片也是啊，技术弹片，它就是个波段开关，我们也把它擦一下，把上面的灰烬啊、氧化层啊给它擦一下，擦掉它。因为这个年久了，难免的。你看看，我们看的也挺亮，但是看看面签，它已经变成什么颜色了？就像我5天没洗手似的。我以前经常不洗脸不洗手，那时候也是忙，年轻，是不是？那劲头也足，没事了修东西忙的时候，那经常好几天不洗脸不洗手，完就是干，干完就喝，喝完就抽，一边抽一边喝一边修，哪有时间洗脸洗手？没时间啊，不是不洗，我也知道洗脸干净，是不是形象好啊？但是你忙啊，你又忙着抽烟，忙着喝酒，忙着维修，哪有时间了？剩下的时间是不是还得干点别的？还得看看书吧？好了，我们把这个弄好之后，我们还要做一件事儿，就是什么？我们看这个鼓上面的这触点，我们对着看有没有塌陷很多的。那么塌陷很多以后，必定导致什么？它接触不良，接触不上。那么我们把它调整一下。那我们看到这个片它明显就矮了，矮了以后怎么办呢？我们把螺丝刀伸进去，给它稍微往上别一下，别太高了啊，别太高了以后，或者别变形了。你在旋转的时候说形成倒向刺，你别给它卡住了。再就是我们这个高频头旋转针为什么要顺时针？是不是不能逆时针呢？我们看到，那我们顺时针转的时候，因为它是顺就滑过来了。那我们逆时针转前，我们看它有倒向刺是吧？那么万一不好的话，它就把这个就别断了。它一旦刮在哪，你一调，哎，好了，高频头报废了，报废怎么办？我们就得换个条，或者换个高频头，
这样就得不偿失了，就人为的故障了。那在维修当中，这个人为的故障很多很多的，是不是？明明这个机器毛病不大，但是越修越晚，越修越晚，最终修报废了。这种情况很多，就我修的机器当中也有很多接修的二手的，被他们修的也不行了，不行了怎么办？那我尽力吧，那我修不好怎么办？那你只能报废了，我修不好机器几乎都报废。只要有希望的，没有修不好的。哎，那个年代就修这个东西多，再修什么？修录像机多。那个时候录像机，哎呀，那是奢侈品，买一个1、2千块。那前工资才多少钱呢？100、200块钱。所以谁家要有台录像机的话，那是相当的牛，那都不是一般人家能有的。就算买个黑白电视机吧，那前也要300到500之间，就是14寸的啊，300到500之间。但是呢，那得需要多长时间？得需要半年的工资能买一台。工人工资那前是7、80块钱，算吧。你要70年代没那么高，70年代30块钱，40、50块钱。改革开放以后，工资就上来了，但是黑白电视机淘汰了，是不是？有兴彩电了，你买一个彩电2、3千块，你一月工资3、400块，你看看，这玩意儿都是这样的。你工资高，它物价也是高。现在你看，那前提倡万元户，你要有1万块钱，那相当牛的一件事儿。现在呢，他们一月工资就1万。我记得我那前有个朋友，他就是开了个煤窑，那前在那个刚刚搞改革开放的时候，开了个煤窑，赚了能有20万左右吧，他就赚了能有10多万，他把那个煤窑卖了又卖10多万，20万左右。当时就说好了，我这辈子够花了，我儿子也够花了。那前万元户都很少啊，有20万那相当牛的一件事。他就不干了，啥也不干了，不干干什么？搁家玩，搁家玩，把钱存到银行，花利息。哎，一开始可以，等我大连回来以后，我再一看，这位老兄背着工具兜子下煤窑给别人打工去了，变化就这么快，10几年的时间，由一个富翁变成了什么？变成了一个穷光蛋。那我们现在还要做一件事，我把手先擦一擦啊，擦干净了。人家手全是灰了啊，要不待会儿又污染了，你再弄的话。那我们现在还要做一件事，什么？用凡士林，它起到什么润滑的作用？第一，润滑；第二，它能什么？能隔断这个氧化层。为什么不用机油呢？因为机油在这里面，它那个你旋转的时候，它就那什么了，它时间长就挥发掉了，就是不是挥发掉了，它就来回磨，哎，就磨没有了，磨掉了，就是它停的时间短。
就像我那个轴承似的，为什么不上那个机油，它也用黄甘油啊？是不是？它是不同的地方，就是它的用途不同。好了，把这个弄掉，弄掉以后，把这个脏的弄掉，找点干净的。节约啊，找点干净的，把这个缝里面的凡是你给它擦掉。不擦掉，它怎么的呢？它就会与灰尘接触，形成什么？形成电阻，形成电阻。那么在高频电路当中，它对高频信号就会产生短路的作用，从而使高频头的性能降低。因为在高频电路当中，它与低频电路当中它不同。低频电路当中，我们随便拿过来元件就可以用，但是高频电路不是这样。等待会儿我给你们看几个更那什么的、更绝的东西，就在高频头里面有，在中放电路当中也有，但是呢，在我们低频电路当中，我们看不到。你看这个，我们把它擦掉了，帽饰没有了，是不是？但上面它还会有一层涂层，它不会全部擦掉啊。我们换一根新棉签，继续擦。也就是说，在这个塑料骨架上，坚决不能有这种凡士林的存在。只是让它在什么，在这洞片上稍微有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好不好玩吧？你们就说好不好玩吧。反正我觉得挺好玩的。没事了，把这老东西拿出来一弄，哎，第一，销售解闷儿；第二，打发时光；第三，完了与爱好者分享，回头还能交不少好朋友，是吧？那我们把这个它的洞片上也给它点上一点点，别多了，有那点表示表示就行，因为你那个定片上已经有了，是不是？这个磨多了。那么以前在早期呢，就是咱们装单机签也是说这个输出变压器，我们在绕的时候涂种电子，为什么要用什么电容纸？它就来源于高频电路，因为我们的音频信号在20千赫的时候，高频的时候，高音部分的时候，它的那个频率比较高，那么它的介质损耗就会很大，所以对高音就会造成衰减。那么我们在涂油的时候也是，那么它在两个触点之间也会形成一个介质，那么也会造成损耗，所以我们不能涂太多，是不是？有一点就行，能起到润滑作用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像修车那样，是不是？哎呀，给它灌满吧，灌满以后它那个磨损什么会小一些，但这个在这个电子电路当中，
它不需要那样啊。好了，那么呢，这个我们就弄好了。弄好以后，我们看下面还有个轮儿。那么这个轮儿就是我们调皮带、调这个频道的时候调皮带。你只有不录音机，你调什么皮带？是吧？调频道的时候，那我们看到它在这个位置有个定位鼓，那么也就是什么呢？它就起个定位的作用，让我们这个高频数在调的时候，动片与定片接触良好。那我们把这个轮也要给它上点这个凡士林，也起个润滑的作用，这样调起来就是什么，就不那么费力了。这个上可以多上点啊，多上点不要紧，因为它是个机械部件。好了，那么我们拿这个鼓，这个看到两边有两个缝，这两个缝就对准什么？对准这个架，对准这个架，往里推。推进去以后，我们看到与弹片接触良好。后面有个弹片为什么接不上？因为没到 U 频段，到 U 频段它就接上了。我们把这个弹簧拿过来，给它锁死，顺这边插进去。好了，往前推，进槽。好了，那么这个拿过来也是插到这个眼里，往前推，让它下到槽里。好了，那么这个鼓就装好了。装好了以后，我们可以找个什么？找个钳子，找个钳子，拧一下，看看顺不顺溜，看看，很好，很好。那么上了它之后，我们要把什么？把这个轮给它清理一下，要不太脏了哈，太脏它不好看。但虽然看不到吧，看不到，但我现在我看着了，用户是看不到。但这玩意儿也不是用户的，这是我买的。我买干什么？我买收藏。但人说你为什么要收藏它呀？因为它反映了一个时期、一个年代电子进步的一个象征，是不是啊？那么最早前我们用的什么电子产品当中就是收音机。那么到了70年代中期，就有了电视机。那黑白的，是不是？就这个，就这种。那么等到了80年代中期以后，彩色电视机就悄然兴起了。兴起了那下也是阴极射线管的，现在可倒好，是不是？捏吧捏吧，叠吧叠吧，往墙上一挂，折叠电视机出来了。以前一大堆的晶体管、电子管装成一台电视机，重达几十斤、上百斤。现在一片小小的集成电路，把所有的功能都取代了。哎，这一插就干净了哈。
干净了看着就顺眼，顺眼的同时我们心情也好。这个时候我要拿过来什么？拿过这个弹簧，这个哎呀，这块就擦一擦吧。把这个弹簧先放好。我这个手啊也不灵活了。放好以后，我们用这个手指头躺点，别让它跑了。把这个上好，把这上好以后，哎，给它挂到上面。挂到上面以后，我们就开始往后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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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下去了。好了，看看它能活动了。弹簧一松开，等着待会儿我们装好这个就知道了。这个洗不洗了？也洗一洗吧。都已经打开了，你看，这一洗怎么也能干净点。虽然岁数大了，净抽了，两净抽了，但是洗一洗，它这个皱纹它也清晰呀，是不是？那我们把它装好之后，我们把它往回推，往回推，这不有个卡槽吗？那我们把这个卡槽，这个也有卡槽，能看到吧？是吧？把它放里面，往里推，哎，好了，卡住了。那我们现在就能很清楚的看到，当我们旋转这个微调旋钮的时候，那么它这个卡槽就往带着这个下面这个轮，看没看到？它在往下运动。运动到位以后，我们继续旋转，那么它就会带动什么？带动这个铜芯儿向里或者向外运动。那我们往反面方向推，你看，是吧？那么它就起到一个微调的作用，它就改变了这个电感量。那个哪去了啊？在这儿。那么找这个卡簧，我们把它卡上，卡上以后用钳子夹一下啊，因为它这个是采用铜制的，以前用钢制的就不用了。这个为什么是铜制的我不知道，但是以前都是用什么？用卡簧那种钢片。这可能后期维修的时候，它这个丢了，高频头可能是修过以前，丢了以后自己做了一个，用这个铜丝，因为在那个年代呀，很多东西都是自己做的。你包括这个高压包，那高压包它分正向和反向。那么当我们有的时候怎么办？你假如说这个是用正向高压包，我们没有正向的，我们只有反向的，哎，我们把它换个柱，也就是说从这面的磁柱上、磁芯上挪到另一个柱上，那么它就能很好的工作了。不然呢，它的高压会变高或者变低，那么导致屏幕呢这个变窄或者变宽，它改变高压了。因为它的极性不同，方向相反，也就是说同名端和这个异名端的问题了。好嘞，那么这个小罩外罩我也擦一擦吧，外罩擦我就不放那边擦了，因为放那个手机底下它挡害。那么擦好以后，我们把它往里捏一下，因为在我们撬的时候它
这有个槽，我们把这个按一下，让它进槽。那么上面这个我们按一下进槽。好嘞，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简单。坏了，这一简单的，我那螺丝哪去了？上高频头有个螺丝啊，上这个屏蔽上那个螺丝放哪去了？我怎么找不到了呢？不会放这面来了吧？这脑袋，这脑袋是进水了还让驴踢了呀？怎么螺丝找不着了呢？把它也盖上吧先，别等待会儿这小盖儿也找不着了。好嘞，找不着我就慢慢找吧。